娘都说的，跟闺女老大大了，哪里几都说的关照，啥个也来几，啥个也来新疆包个也来我边的，也来我边的，群多呀，就是参加了，你的没得。你还来群把没得关照，俺他了没得老兄弟这样都是，也让我关照了，全部没得，妈说了，有群把同志爬到旁边去了，说完你我去兄弟，早点关照我，先让我讲的。
Yo